7种症状，小心是肺癌。肺癌早期其实没有明显的症状，60%的肺癌确诊已经是晚期了。如果身体出现这7个症状，就要警惕了。请先点赞分享给你身边的人。首先，声音沙哑是肺癌的最重要的早期症状之一。第二，持续的咳嗽、咳痰带血丝，多数肺癌患者会有咳嗽的症状，咳嗽超过3周要赶紧就医检查。第三，重复性的呼吸道感染，反复生病可能是肺癌早期的迹象。第四，如果在短时间内不明原因的体重减轻、食欲不振，就要特别的注意。第五，呼吸困难、呼吸急促，可能是由于肿瘤压迫阻塞了气道。第六是胸痛、胸闷，尤其在深呼吸或者咳嗽时比较明显。第七个，持续性的疲劳，感觉也很累，只想睡觉，休息后也不能缓解。